13手宾利就因为大本上纸不够，直接省略成了3手。这压缩的不只是交易信息啊，还有消费者的知情权啊。知道豪车转手率高，但真没想到这么高。安徽陈先生满心以为自己2023年花47万元买的是标得清清楚楚的3手宾利，可在最近丢了大本，也就是原机动车的登记证书，去安徽宿州交警支队重新申请补办之后，他傻眼了。好家伙，这辆宾利的业务登记总次数竟然高达23次，其中有14次转让登记。这就意味着他买的不是3手车，是13手车。联系买方河南裕盛名车，但对方一口咬定，之前山东枣庄交警支队下发的大本上显示的就是3次，他们是按大本情况告知的。对于转手13次这个情况，他们也不知道。为了弄清是不是被车商忽悠了，陈先生又去发证机关追问，得到的答案是车辆过户频繁，部分信息会压缩显示，详情见最后一页。这压缩包直接用在证书上真的合适吗？为啥人家安徽的不压缩，到枣庄就直接压缩成3次了？有人说啊，车况才是价格的关键，这个和几手关系不大。但大风姐觉得呀，消费者知情权这个事儿无关价格，如果一开始就说是13手，可能买家都不会考虑了。从法律角度说啊，它哪怕是1块钱的东西，应尽的告知义务你必须做到。目前看啊，二手车商可能也不是故意隐瞒，但不管是他审查不严，还是交警车管所因为工作疏漏导致告知信息误导，这个责任都不该由消费者来买单。这件事儿啊，也在告诫有些办事窗口，工作该细化了，不能因为对车辆频繁过户的情况预估不足，就擅自压缩交易信息，这根本就是一种偷懒式的自作主张啊！咱就不能再多加2页纸吗？毕竟你的几页纸啊，关乎的可是消费者兜里的几10万块呀。